今夜有雨敲窗，有雨的夜喜欢与音乐为伴，将白天的一切喧嚣纷扰搁置门外，做最安静的自己。此刻房间里缓缓流淌的不只是音乐，还有那些安稳的心绪，不曾搁浅的牵念在此刻苏醒。蓦然惊觉，来来往往的点滴都是岁月赋予我的精彩。生命的旅途千回百转，聚散的人生喜忧参半。喜欢在这些有得有失的岁月里与时光结伴而行。今夜有雨敲窗，将我从睡梦中惊醒，穿过夜静的墨色，滴滴答答落在我的窗台。你送的那一盆兰已经盛开，偶有风从我身旁轻轻走过，满身兰香。是你吗？踏着优雅的步履，又一次从我的梦中经过，只是为了看我是否睡得安甜。滴答的回音像极了你温软的絮语，其实淡淡的心绪一直很安静，已经沉睡的文字没有喜悦或者忧伤，那些曾经的快乐或者不快乐，在指尖滑落的那一刻开始，注定是我回眸时的绚烂。岁月辗转，时光安然。今夜有雨敲窗，心却静如止水。身在江湖，内心总有轻柔的一角，只要轻轻一触，便会令我泪如泉涌。摊开掌心，流失的岁月在脉络里若隐若现，那些记忆，那些年华，在葱茏的生命里渐渐模糊。温度里刻满似曾相识的暖，心灵深处有一脉热切的心音激昂澎湃。那些融入生命的清洗哀乐，谁又能说不是一种永恒的隽永呢？思念的薄纱被风轻轻撩起，落在眉间心上，我在雨的柔情里任思绪前舞天涯。几多离合，习惯了在文字的淡泊里品读有爱的虔诚与真挚，几许离散，习惯了在满含墨香的时光里与你灵犀相通，共醉红尘。今夜有雨敲窗，慌乱中有一丝仓促，仿若某个过客携一份快乐途经我心香的城。岁月的悄然，时光的匆匆，让安静的心忽然生出一种莫名的惆怅。窗外的雨啊，你这一次来带着满怀的热情，是否连同秋初的凉也带给了我？指尖的光阴已被浅秋附上了一层枫叶之色，渐行渐远的脚步里沉淀了太多的刻骨铭心。侧耳听雨依然是初时的安静，我在月色倾城里将你连同那些最美的记忆静静收藏。知道吗，我的心事
与你的真与善，纯与静。若可以永恒，我愿选择与时光并肩，和你同行。如果多年以后，你若读懂我的守候，是否可以相约白头？如果可以在固守的执着里重逢，那么我们就不算辜负岁月，亦不会辜负我们的情真意切，是吗？今夜有雨敲窗，敲开了我沉睡的诗行，止于我的寂静被你毫无顾忌地打乱。心底尘封已久的岁月，收藏着满满的不舍与暖暖的絮语。流年无恙，岁月辗转，一场雨，一份心境，一段明心，在轮回的边缘浅唱轻吟。如果没有了星星的相伴，那一轮相依的月是否睡得安恬？虽然你不曾言，我亦不曾语，但那些慎重会遗憾了流年吗？我的记忆里一直有你的痕迹，时光安然，你我亦安然。且让我们依着岁月的菩提，静静相依。秋来，瘦了风花，淡了雪月，还好有你静静相伴。寂寞如歌，许我陪你聆听世间的繁华。感恩岁月赋予我们一弦清音相伴的时光。今夜穿过雨帘，让我静静想你，一份懂得在心，经年心相连依，一抹相思入梦，梦里相依与共。等雨后晴朗，将浅浅喜，静静爱。一些往昔总会尘埃落定，扣人心弦。一些感动总会暗香拂袖，盈满心房。那些萱草一样的目光，终于在一场落雨里握住了所有的安详。我说了所有的谎，你全都相信。简单的我爱你，你却老不行。你书里的剧情我不想上演，因为我喜欢戏剧收尾。我试过完美放弃，的确很踏实。醒来了，梦散了，你我都散了。情歌的字何必押韵？就算我是 K 歌之王，也不见得把爱情唱得完美。皱着，你却用离开烫下句点，只能说我认了。你的不安赢得你信任，我却得到你安慰的淘汰。却很踏实。
开了，梦散了，你我都走散了。情歌的词何必押韵？就算我是 K 歌之王，也不见得把爱情唱得完美。只能说我输了，也许是你怕了。我们的回忆没有皱褶，你却用力。却得到你安慰的淘汰。